好的学长啊，早上起来赶紧把鸡蛋捡一下。昨天下雨一天中雨，我也没有来。然后前天晚上把所有鸡全部关起来，把食水全部放里面，因为中雨不想来了，就把它全部关在屋子里面喂了。然后今天早上来了，赶紧把昨天的蛋给捡一下，因为今天外面全是烂泥，你要不捡，它马上踩的全是泥，赶紧去捡一下。屋里面太暗了，把灯打起来。这是昨天一天没有捡鸡蛋，我也懒了。下大雨，因为昨天一天下的还蛮大的，就没有来。不要啄我，这个鸡有时候会下蛋的鸡会啄人。这个蛋还没有下出来的时候，都已经名花有主了。马上一会儿又舍不掉擦鸡蛋，全是泥。这个鸡蛋不擦都不能给顾客，碰到有洁癖的，直接把它扔了，全是屎。就这样吧。我勒个乖乖！你看这个蛋踩的，妈呀！你看，哎，脏得一塌糊涂。所以这蛋都要擦干净，大家不要被。好多说炒鸡蛋上面都有屎，确实是的，炒鸡蛋会比散养的鸡蛋会脏一点，但是我们卖之前也要擦干净。散养的鸡蛋是会脏一点，但是我们卖之前都会擦干净，因为你不可能把这个全是屎的蛋给别人，对吧？好了，回去擦鸡蛋。